欢迎收听 Curito Connects， 我是主持人 Jenn。 在节目中，我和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们以及讨论在我们人生里对我们具有影响力的那些挑战及转捩点。透过对话，我们将分享如何克服种种困境与挑战，并了解这些经历如何让我们成为现在的自己与形塑我们的生活。我希望这个节目可以为你生命旅程带来一些新的启发。Hello, my guest today is Taiwanese entrepreneur, founder of Anchor Taiwan, Elisa Chiu. 那这个 episode is going to be in Chinese, so I'm going to try my best to do my intro in Chinese. But I'll probably use a little bit English here. So Anchor Taiwan is a platform focusing on innovation ecosystem building for cross-border collaboration, strategic partnership, marketing, investing, and tech scouting. Hi, Elisa. 欢迎到 Curito Connects. Hello, Jen. Thank you so much for having me. 超级开心今天有机会来这里跟你聊天。我也很开心，因为我也很有荣幸今天你来， because you're very busy. But I also wanted to explain that 我2009年搬回来台湾的时候，那时候是台湾的新创 ecosystem 才刚开始， or maybe middle 在启发。So there was so many startups, so many events. 那 Elisa 跟 Anchor Taiwan 这两个三个字是其实你在那个 industry 里面都会听到的， so I feel like it's like I'm meeting an 艺人 right now. Because you are also known as a founder, there's also the venture capital side, and then at events, you used to also do a lot of events too. So you're quite well known in the field. So over the years, like many founders, you had your failed and accomplished stories. And so today, we would like to dive into conversing about Pedal to Lead, in which Elisa's journey to cycling a few years ago gave her a whole new perspective about herself, her work, Taiwan, and more.So, 我就不继续讲了，我就先让 Elisa 自我介绍，然后分享就是你的里程跟那个骑脚踏车跟未来等等的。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 Anchor Taiwan 的 Elisa， 今天真的非常的开心。我想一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背景跟故事。And then afterwards, we can dive into cycling. 我今天特别选这个题目，其实我从来没有公开的讲过。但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个非常特别的 host， 因为我跟 Jane 呢，就是我就知道她是一个 Iron Man, Iron Woman。那甚至之前差一点点有想要一起组队去比赛，但虽然差一点点是去上个月，对对。虽然后来因为工作等等各方面的原因没有成功，但是那时候就觉得说 Wow, you know, like this woman. 因为其实骑脚踏车的女生算是人数上面比较少。 To give a quick statistics, 比如说台湾每年非常有名的去骑五岭 KOM, 其实实际上报名的人数里面、This is like based on the official number. And 我把那个file download 下来，然后去看，对，去看这个 ratio， 只有 10% 是女生。所以我每次遇到运动，尤其是骑脚踏车的女生，我都会觉得 Oh my God, I think there is so much we can talk about. 所以今天很开心 Jen 她邀请我来聊一聊，那她想要我去跟大家分享一些在我生命当中可能对我来说蛮重要，有教给我一些事情，或者是说让我决定怎么样来去allocate 我的时间跟资源的事情。所以我决定今天想要来跟大家聊一聊分享骑车的事。那我想等一下也可以跟 Jen 这边有很多的 exchange。 那 very quickly about myself， 我其实是在台湾算是土生土长，台南出生，然后在台北花莲，我算是蛮特别的，在东部山海之间长大。我看到 Jen 觉得有一种蛮羡慕的表情，眼睛都发亮了。对对，我觉得我觉得我是到可能比较长大了之后才 realize how lucky I was being able to grow up in that part of Taiwan. 就真的是每天是面对着太平洋，然后
中央山脉啊，海岸纵谷啊，就是 it's like my backyard， 所以 我在那边长大，然后后来才到台北这边来念高中，之后去了加拿大念大学研究所。那我的 previous life was a pretty hardcore 、trader from the Wall Street， 所以 I was based in Hong Kong trading for a multinational hedge fund、wow. covering the whole Pan Asia markets。 那个是我的 last lifeBut long story short, long story short, 我就在2013年的时候辞职。我觉得我的人生好像有一些其他我想要 pursue the calling. 所以 after quite a bit of kind of like internal debate and exploration, 我决定辞职去寻找那个东西。So the first step that I took,我很喜欢拍照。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先kind of like put everything aside， 我想要去试试看说 OK can I tell stories through my images、mm-hmm. 所以我先到欧洲去追寻一个战地记者，做 like a 哇好伟大哦 and obviously that didn't work out 可是你真的有去吗？我去了，然后我也试着想要去累积一些我 portfolio 里面的东西，所以那时候我去了中东，去了东欧，也在中南美洲。那当然一刚开始的时候还没有办法一下马上进到那种真的是那种飞弹飞来飞去的那种 conflict zone， 但是我就开始去一些比较接近 conflict 一些的场合，想要去 accumulate 一些我的作品跟 stories。 但我有一次在墨西哥市的一个暴动里面 realize that OK this is probably not for me， 所以 I have so much respect， you have no idea， I have so much respect for people who are able to do that and who are doing that， not to mention 现在世界上有很多这样子的战士 unfortunately。 那我觉得很多的时候 whenever I see this kind of pictures， whenever I see this kind of storiesBecause I have kind of like really tried to do that, so I know how difficult it is. And even for super world-renowned photojournalists, it's still so difficult and so demanding and so challenging. So I have so much respect for that. 但我觉得那个时候我就很想要来去试图去结合我 passionate 的事情，还有这个世界可能会需要什么。So that was my trial. It didn't work out eventually, 但是我仍旧很喜欢透过影像说故事。So these days, if you see me at events, either our events or other people's events, you probably will see me snapping away. 因为 I think it's in me, you know, like that second nature. 它有一个 imprint, 你的那个体验，就是不是体验，就是你那你多做多久？我的本能，我从其实高中的时候，到高中高三、高二、高三的时候，我就打工存钱买的第一个东西就是一个数位相机。Wow, yeah, so 我那个时候我记得是一个我没有记错的话是一个 Sony 的。Sony 的。嗯，那个时候，然后我就很喜欢拍照。不是 okay, 不是、就是、yeah, 就是一个 digital、嗯、然后我就 somehow 可能有一些这方面的天分吧，但是一刚开始的时候可能就是都是拍这种漂亮的东西，或者是比如说去旅行的时候我就会很 hardcore 的，哇什么三四点起床要去等一个 perfect sunrise 之类的、oh, that's, 对 that kind of、yeah. 对，那可是到了后来我就开始思考说，因为你当你累计了可能已经有几百张 sunrise 的 pictures 的时候，你就开始思考说 OK is this it， 然后有那么多只是看起来漂亮的东西， and then what can this do。 那我在香港那边遇到蛮多从国际上可能 passing through Hong Kong 的这些 photojournalists, and they truly inspire me, and I think that's why eventually、oh. I was like, okay, maybe I can utilize this for something else.、Mm-hmm. 对，但是即使现在我可能 put that aside a little bit, 但我觉得 who knows, you know, it's still in me. 对，所以我现在总是一天到晚都在拍东西，只是现在都是用我的手机在拍。可是我可以打岔一下吗？就是你那时候在读书的时候，嗯，怎么会后来选金融业、if 这个 storytelling 跟 people 这件事情 was something you were quite interested in、你怎么会走那一行？Yeah, well, you know, it was a total like a past life. It was totally unexpected. 我觉得我其实从小一方面可能是因为我的兴趣，我的 personality 也有一些的 family influence. 我一直以为我会去念法律。
Oh? Yeah, so all the way, I thought I would go into law. 你父母亲是 lawyer 是跟这方面有关的工作。Okay. 对，所以我从小就是你知道那种作文比赛，什么民主与法治，就是这类的，就通常我就是都一直得名这样。然后所以好像从小就觉得说，哎呀，我有这个天分，就是对，而且可能也有一些这样的环境，然后又觉得说，哇，这个东西好像是可以伸张正义 you know, like justice, 然后 to be fair and so on and so forth, to help others with this kind of knowledge. 所以原本一直以为我会走法律，但是因为对，因为一些原因后来去了加拿大，那因为不同的 educational system, 不同的教育体系，对，没有办法。哎呀 I know, what is all this? Yeah, exactly, 就没有办法。它不像台湾是，哎，你大学考进了法律系，你就可以去念。对，你要先有一个 undergrad, 然后可能有先对世界、对社会、对人生有稍微多一些的认识，你才去申请 law school。所以那时候我就想，好 ，OK, that's fine. You know, I'm still having this goal of going into law. 但是好吧，那既然要申一个 degree, 那我就先来念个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好了。因为我那时候觉得，哎，那对国际外交啊这方面这东西好像是有一点点 related, so I went into that, planning to then eventually still apply for law school. 但是为了要去申请这个国际关系，我必须要念 Econ 101跟 102, 就是经济学总经跟各经。And you have no idea at that time, I used to really hate math.就 我曾经是一度，我觉得人生不能太铁齿，你知道？你知道铁齿，我不知道现在听不听得懂，就是 T key 对 T key 五号，就是你知道，有时候你人生越不想要往哪里去，或者你觉得说我人生绝对不要再怎样，对对对，然后有些时候 you know it just you come back to you, 对，所以我原本一度是觉得说 Oh my God, 我真的我是曾经讨厌数学，讨厌一度到我是曾经期末考 midterm 交白卷的这种。I really hated it. And 所以那时候我原本想说 No way, man. 可是因为没办法，因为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基本的各经总经我一定得要修，所以我那时候想说好吧，就是 this is like a means to the end, 那我就还是硬着头皮去念了。念了之后没想到 Oh my God, 好喜欢。I was like, oh my god, there's this world, 你可以动这两条 curve, demand and supply, 就可以解释这么多的东西。然后所以 like, I met a lot of other people who have an econ major, 因为这是一个蛮普通普遍的一个主修，但大多数的人可能都是因为就是 you know, like, 他们父母叫他们念这个，或是他们可能没有进 commerce, 他们来念这个，或是种种种的原因。但 for me, oh my god,It's my chosen. 因为后来我就发现这东西太 fascinating 了 And I want to do this. 然后我但是第一步我仍旧是想说哎，没关系嘛，我先念这个主修，我最后还是申请 law school 啊。可是殊不知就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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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走向经济。那走向经济之后，大三大四的时候遇到一个对我人生当中很重要的一个教授，他就推荐我去申请研究所。那我后来去的这个研究所呢，它刚好是一个跟 MBA 有一个 joint program, 一个蛮特殊的一个、program, 所以在我们念研究所的时候，我就必须要去有实际上工作的经验。那当时我就很幸运，开始就是像误入丛林的小白兔，我就进了 trading floor 工作。对，我那时候就是完全搞不懂这种什么股票市场，完全没有概念，但是因为种种的原因，刚好就有了这样子的一个非常难得的机会。 So I started my career. 在加拿大我们叫做 Bay Street, 在多伦多，所以 I started as this like junior trader on the Bay Street. So that's the starting point of my career. And you know what?Just this week earlier, I was in Hong Kong for a conference. 然后我遇到了一个也是在金融界里面的人，他年纪比我更大，那他其实是离开了学校很久之后又回去 law school, and I think she inspired me, you know, like, you never know, who knows, maybe in a few years I'll go back to school and you know, like, finish that original goal and dream. 但是总之那个时候因为 fall in love with econ, 所以我后来就走了经济，走了金融。虽然我觉得那个 original drive in terms of 诶，法律是怎么样可以帮助社会，或者是说关于正义还有公理的那个很强烈的一个，不管是 desire 还是要求，
我觉得 it's always there。 那包含为什么 storytelling， 为什么我想要讲的故事在那个时候可能是在一些很 remote 的 community 甚至 conflict zone， 我觉得跟这些东西后来我就发现说 it's all intertwined。 对，所以 anyway 所以那时候呢，因为这样种种，后来进了金融业。那我觉得 I work really hard also for many years to in a way pay my dues, you know, like 我觉得我在那个世界里面累积了不管是我的 know-how， 我的一些 network， 那或者是更 realistically 一些 capital 去让我之后做我想要做的一些事情。对，所以Yes。 所以金融业的 chapter 是大概几年，然后你去拍摄影这个 chapter 是几年，然后你后来决定说回到台湾的原因是什么？ Yeah， 我在2016年的时候sorry， 哇，现在已经太多年前已经不是2016年， Oh my god， 真的是完全的那个暴露年纪。但是在2006年就开始进入金融业，非常有技巧性的让那个受访者直接自愿的去暴露年纪。好，06年去金融业，去香港。对，然后我在大概2013-2014年的时候在 explore 我的就是 pursue。 对，然后、okay. and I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quite a lotduring that period of time to really explore just the world and also who I am and what I want to do. 那 eventually 我在2014年底的时候从香港 relocate 搬去了矽谷旧金山。 So that opened a different chapter for me. 我从那个时候开始进入了比较跟 impact investing 影响力投资，还有跟 entrepreneurship 就是创新创业 innovation 有关的这个世界。那我后来在大概2017年的时候正式的成立了 Anchor Taiwan。 这中间的一个过程呢，我想其实真的要谈有非常非常多可以谈，但主要是因为我觉得当 explore 所谓的 impact 影响力，所谓的 entrepreneurship 跟 innovation 很多这些东西，到后来我会觉得说 OK， what kind of impact category do I want to focus on、那世界当然有非常非常多很值得也需要去解决的问题，或者是更多的人去 dedicate their resources and time 去面对跟寻找 solutions 的问题、但我觉得在我所成长的这块土地上，那包含我觉得我算是相对晚才出国的，不管是因为我从台南出生然后在花莲长大，这种跟土地之间的那个连结，我觉得 somehow 我不管去了世界多远的地方， I think there's that yeah there's always that link you know that thread bringing me back。 所以那时候我在矽谷，我在旧金山，我看了好多好多很棒的东西， I had an amazing community over there， but then eventually I started reflecting a lot aroundOkay, how about home? How about Taiwan? Like, what can I do? And how can I be a part of something to basically kind of like connect the world with what I am seeing out there with what I come from? 所以那个是 inspire 我后来决定我要做的东西，它，我希望它跟台湾有关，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其实 it all kind of makes sense， 因为还是回归到你原始讲的，就是说故事，然后 impact make changes。Yeah, I guess. 因为对 ，Yeah， 因为我觉得很多人可能看到 Anchor Taiwan 会很好奇，哇，这个东西看起来有一点像加速器，有一点像创投，又是一个平台，甚至又是一个活动，对。然后甚至一刚开始商周第一次报道我们的时候，还觉得你们是不是一个新创旅行社，因为我们用一个很不一样的方式在介绍台湾。但是 you know what， I think Jane， I think you mentioned a key word， 就是我觉得 Anchor 有很大的一个部分是 storytellingabout Taiwan, you know, like how do we tell the right story so that we can bring the right people here so that Taiwan can be a part of the global conversation、and together we can really come out with the solutions for what we need in the world. 所以这当中的确有非常非常多，那我只是现在把这个 storytelling 的模式它
可能是透过 event， 他可能是透过我们的照片，活动的照片，甚至因为每一次的 event， 为什么 I care so much about experience design？ 为什么 I care so much about where we host our events？ 因为 each slice of either the image we release to the world， 还是我们这个 event 大家来的感受是怎么样？你在跟我讲同样的语言吗？ Oh, right. 对，就是我们我们办的活动有点不一样，可是。你是往外，我是往内，对，往身心灵，你是往外。Yes, yes。可是同样的，是同样的一件事，你知道吗？因为 eventually， 我觉得 it's all the same。嗯。And eventually， 你必须要往内做得好，你才有办法往外做得好。嗯、然后你往外追寻了很多之后，你其实是必须要往内去 distill。不然的话其实它就是会一直不断的都是很多很多很多的 noise， 很多很多的乱，是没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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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所以 coming back to what Jane mentioned， 所以非常多是跟 storytelling 跟 impact 跟这块土地有关。嗯，那2017年开始我们开始做串联台湾跟国际，尤其是透过 entrepreneurship 跟 innovation， 就是说创新创业的这件事情，我们怎么样让世界一流的不管是投资人、创业家、企业里面的高管，甚至更多的政商领袖，他们真的可以认识台湾产业，我们的能量，我们的年轻人，我们的这块土地很棒的这个地方。所以从2017年开始，我们 host 这些国际上的人到台湾来，那为了让他们跟台湾的社群有更多的 touch points， 有更多机会可以交流彼此认识，所以活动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 connection 的一个起点，就是一个彼此不管是要做 business development， 不管是彼此要去了解，哎，我们有哪一些 areas， 哪一些领域是可以 collaborate， 可以合作。其实很多的时候活动它只是一个起手式，它只是一个 starting point。 所以今天不管大家可能一刚开始接触到我们，可能是因为大型的活动、小型的活动、闭门的活动，对我们来说 you know like in a way we're connecting the world with Taiwan one event at a time，所以很多的时候是这样。所以 throughout the years， 从2017年到现在，中间经过了疫情，实际上国境关闭，所以 physically 外面的人进不来，但是我们仍旧不断的在思考我们怎么样可以去持续说台湾的故事。所以不管当时我们可能把很多的过去实体的活动转成线上的形式，或者我们用线上影音的方式一样的去介绍台湾不同的产业的机会、创新的机会等等等等之类。 So yeah， continue、wow. to tell the stories。 OK， 我先我有两个问题要问。第一个是说 and we're trying to make this one short， but 就是 in 17年到现在， and then I was thinking back to my introduction to when I said I moved back in 2009 but then you didn't start till 2017， but I feel like you were really around， were you not around？ 就是进进出出进进出出也没有。 OK， my timeline is a little skewed， I apologize。 But we're already in 2023 entering 24 soon。 Yes. 我要问的是说在你like it's almost a decade， not quite but、right? not quite but、mm. almost but just what were some of the successful parts of your experience doing this and also the frustrations or the pain points that you still see today？ Oh my god， I think we need another like 因为我只给你两分钟，因为接下来我就要讲 lead to pedal 这样子pedal to lead 的这个转换。我觉得我们从2017年到现在to be honest， 我都还不敢或不想不觉得我们真的有怎么样 success。 OK，当然外界会可能会看到说哇你们越做越大然后越做越好然后等等等等之类，不管是带进来的人的 quality event 的规模投资等等等之类、yeah. But to be honest I think we barely scratched the surface， there's still so much we want to do。 那我觉得 if anything 我真的觉得 Anchor Taiwan 我觉得 we have a very different definition of success。 因为尤其在台湾我觉得 conventional definition 就是啊你市值多少，你募资募到多少钱，或者是一般人就哎，你年薪多少，就是都是这种 money sign
define 的东西。那我不是说这种用钱去 define 的东西不重要，很多的时候 you need the resources to scale， 我觉得这些东西都很重要。 You need to be sustainable， You need to feed the team， You need to have the resources to scale。 但是 at the same time， 我会觉得说 beyond certain points it's important to also understand the importance of things that are important but that are difficult to measure with only the dollar signs。 那我觉得这个社会这个世界上面更需要有更多的人，在他可能不需要担心每天及时的温饱之后去选择做那些事情。所以刚才你问说，诶，我们可能觉得最大的成功是什么，除了我觉得哇，我们离成功真的我觉得还好遥远哦，因为我觉得还好多好多的事情要做，但是我可以分享一些 happy moments。我觉得很多的时候，因为我们的工作跟这些带进来的创业家也好，我们一起合作的创业家、企业、投资人也好，是有非常紧密的关系的。所以不管是比如说活动后或一个 cohort 之后，当有创业家来告诉你说 Hey Elisa, Anchor Taiwan changed my life，因为他们可能之前从来不知道原来台湾有这样的机会，甚至没有来过台湾，可是因为这个平台它真的像我们真的是有团员，不只是自己，甚至他举家三代搬到台湾来。 So literally we change people's life, you know, like 因为这些人他因为这个 program 的关系他真的来了，来了之后他真的发现 Wow, this is an amazing place, 他留下来了，可能在这边开始有工作，跟这里的人开始有各式各样的互动。所以当 It's your impact. Well, you know, like impactful. 对，但有些时候我也必须说，就像这些 moment，很多的时候你没有办法 directly 把它 translate 变成 dollar sign， 但是 for me it really 就是我的心是会很受到这种事情的感动、yeah. 包含甚至像比如 event 过后有人跟我讲说，哎、欸、Elisa 你知道吗，我因为去年那个 event 我找到了我们那个 team 里面的现在的实习生或是哪个 team member， 就是因为上次我去了你们哪个 event 然后遇到，或者是有投资人来跟我说，哎、欸、Elisa you know like 上次我在你那个什么 woman adventure 认识了谁谁谁，哎、欸、后来我们有一起去看案子了，所以 we're helping each other with due diligence and deal flow and so on and so forth。 我觉得 ecosystem 很多的事情它都是一个长期的累积，别人可能不见得会 assign 这个 credit 给你，对，但是 you know like 我觉得 when you are in it 很多的时候这些东西真的是我们不断的往前走的一个养分、嗯、但是 on the flip side 我觉得我们也会看到非常非常多让我们觉得比较 frustrating 的一面。比如说我刚才说，哎呀，经过了这些努力，不管是我们要先在国外好努力的去介绍Why Taiwan is awesome, why you should come, blah blah blah. 那他们真的来了之后，诶，可是实际上的情况是 I think there are so many things that we should still work on, right? Like Taiwan as a whole, for the international talent, for cross-border collaboration and so on and so forth. 可能在文化上，在制度上，等法规上等等，那我们会是最切身感受到这件事情的。所以像一波又一波，我们有看到，诶，人来了，但是我们是不是真的能把他们留下来、嗯、那台湾的这个社会的对成功的定义也好，我们的企业文化也好，我们的 society as a whole 是不是已经准备好要来去容纳跟接受跟好好的去跟这些 international 的人才公司等等共同的去成长、Obviously there are still a lot of question marks and a lot of work to do。 嗯OK， 好，我们现在可以开始聊脚踏车了，耶、yeah! ！对，要聊脚踏车了。然后我刚刚你在介绍我的时候，我想说，哦哦，完蛋了，那个我已经退休很久了，对不起。我现在有在 inspire 你回来，可以再继续回来，就是要如果可以再多跟你 hang out， 那我就去脚踏车。可是没有，我想要问的是说，你当时从金融业到去摄影，到开始做 Anchor Taiwan 这件事情，你本来就没有特别在做什么运动吗？就是。你的这个physical activity 的这一块之前有什么、嗯、like habit 吗？还是都没有？然后坏脚踏车是谁介绍这个、嗯、对 然后坏 like suddenly 你迷、嗯、也不是说迷上 but like you just really enjoyed it、yeah. and what why is it so for you like you、yeah. just have to write every day now you know、嗯、没有 every day I wish but at least every weekFor sure， 我过去呢，可能顶多就是跑步啊，爬爬山啊，然后有一小段时间 yoga， 但是
过去的确 我不是一个那种什么从小就或是固定有在骑脚踏车的人，对 until COVID actually， 所以这件事情其实 in a way 我可能要感谢 Anchor Taiwan、欸、因为刚才讲到 Anchor Taiwan 很大的一个部分是台湾的 storytelling 嘛，所以 as you can imagine 我们会去尤其着重在台湾特别有优势跟有故事的一些产业，那当然自行车产业 you know, like, 台湾是自行车王国、mm-hmm. So it's an industry that we have been paying attention on for quite some time， 所以在即使是疫情前在未来运输尤其是自行车相关的这个产业本来就是我在工作上我们国外进来台湾或是我们要跟世界介绍台湾的时候诶你跟大家讲半天台湾大家可能不见得懂，但是你跟他讲诶我们有捷安特我们美利达我们全世界你在骑的脚踏车可能就是台湾做 的对对，那可能大家马上可以 relay oh yeah Giants I know 捷安特我知道，那另外像比如说在讲到智慧城市未来运输的这一块我们的 U-Bike 也是全世界非常非常厉害的，所以我们过去其实我在国际上要讲台湾故事的时候本来就会蛮去关注这个产业，那到后来呢我们做了越来越多企业跟新创之间的 engagement， 企业跟、新创之间不管是在投资啊合作啊技术方面的这些交流也串起了越来越多就是不同的企业，那当然我们就自然而然的也会开始去关注台湾的自行车产业他们在创新的这一块在跟全球其他的企业合作还有在投资不管是台湾还是全球的新创的这件事情上面诶我们现在是在哪边呢，是不是还有什么一些机会是我们可以更加的去探索的，所以一刚开始是因为种种的机缘巧合就开始跟台湾这边自行车产业里面几个比较龙头的企业开始有一些认识跟交流，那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就比较多的时间在台湾，这个应该是2020年初还是总之疫情初期，有一次呢我有一个朋友就跟我说 Hey Elisa 我们那个年底大概十月的时候要去环岛你要不要来加入我们，那个时候你知道就是There's a saying 就是你如果没有做过这三件事情不算是你真的认识或者是了解台湾、哦、什么三件事情 OK 讲一下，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做过任何的 好其中的一个是要爬玉山、嗯、还没有然后第二个是要勇渡日月潭，就游泳勇渡就是 swim through Salmon Lake， 有吗还没，好没关系，现在你有 two on the to do list， 没有，那你还说环岛还有第三个，对，第三个就是要环岛骑，而且是骑脚踏车环岛，对，然后那时候我想说 oh my god， 就是我这么热爱台湾对吗，那环岛当然也是我觉得我一生当中想要做一下的事情，然后我之前也还没有做耶，那如果有这个机缘，所以这三个你都做了没有可是环岛有啊，环岛有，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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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w yes， 但是那个时候就还没有，所以我那时候想说哦哎，这的确好像是我想做的事，当然就这听起来好像有点挑战性，因为我就问说哎，所以是要环几天，一天是要骑多久，因为我不是我们要住哪里，然后对对对 exactly 什么时候还要上班，对要算一下，对，我就想说哇塞，然后他就说哦要九天，每天要平均骑大概100公里，然后我都想说九天哇，因为 as an entrepreneur 我们是每天忙到一个不行，要 commit 九天耶，觉得哇好像是蛮大的一个 commitment， 可是那个时候我就蛮相信就是如果你真心想要做一件事情 you will make it work， 而且因为我受邀的时候是大概一月，那这个环岛是十月，我就觉得说嗯，那我不应该给自己借口， I should really make it work， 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我就决定好那我要来试试看这件事，但那个时候呢我也没有脚踏车，然后我也没有 train 过什么都没有，但是我就开始来想说好在十月的时候我就要 block out 这九天的时间然后跟这群人一起去做这件事情，那个时候呢我就想哎，那我没有脚踏车但是台湾 U-Bike 很多嘛所以我就真的是先从骑 U-Bike 开始，我就开始去骑河滨，然后到后来他们说哇这是每天 on average 是要骑100公里，所以就是必须要长距离 要能够训练一下，然后就我真的可能是算是比较疯狂的，我就真的用 U-Bike 去骑超过100公里，然后后来我就顺利的完成了环岛的这个
epic journey。 然后在做这件事情的过程当中，我就发现 wow this is pretty incredible。 然后之后呢，我才慢慢慢慢的从当中得到了越来越多的乐趣。 And you know like one thing after another， 我就买了我自己的脚踏车，然后后来进入了这个世界。所以那个等一下 先分享一下你的那个九天的感想，因为那个应该算是你从创业开始到2020年的你说十月起九月份起，你们那时候去骑的时候你的 first vacation 吧，算就是那么长的一段时间没有，就是你没有特别 like working， I mean 有一点 but yes yes and no， 为什么骑脚踏车你不能滑手机？是没错没错没错yes and no， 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的确那个是我创业以来第一次的 away from my、我其实还是有带电脑但是 at least away from my desk for the longest time。但是我那一段期间其实是非常非常 stress out 的，因为我一环岛完之后有一个很大的很重要的 event， 所以我记得我那时候其实是每天虽然在骑车，但是 after the whole day 然后已经全身腰酸背痛，然后很惨，然后但是回到 hotel 还是要继续的工作，然后继续的就是 pick up work 这样子。但是在那几天里面 despite all of this 就是 craziness， 可是我真的得到非常非常多。我可以随便举几个例子，比如说那个时候呢，我们这一群人里面有老有少，有男有女，然后有那种非常已经很会骑车的，也有像我这种小白，就是没什么太多经验的，然后也有那种体型看起来好像可能比较不是那么常运动的。然后那个时候一刚开始的时候，因为里面我认识可能大部分的人，但是也有一些新朋友，然后里面我一刚开始就想说哇，然后也有这种非常非常感觉很温柔的女生，一刚开始我想哇这个哇大家都要去骑九天环岛吗？ Is it possible？ 那可是因为反正我们那个时候是捷安特帮我们 organize 整个的这样这个环岛的行程， I have to say they're super professional， 所以就算你骑不完或者就算你那天有状况，你其实是可以上保姆车，然后你就可以舒服的坐到下一站这样子。然后我那时候一刚开始的时候就有点以貌取人，我就想说这个我们这船里面可能哇这几位如此像林黛玉一样风一吹过来就会可能就是被吹走，这种美女这可能就是可能第二第三天就要上保姆车了吧之类的这样。好，那我觉得我在环岛的过程当中，我觉得第一个会让我很受到启发的一件事情是，我觉得有些时候呢在团队里面或者在一群人当中，别人的努力会让你也相信自己可以。因为我就发现哇到第二天诶他们没有上保姆车，诶就是他们还是很努力的 you know like another 就是再踩再踩再踩。然后当你就发现说当你自己已经觉得说 oh my god 我真的脚好酸了，我屁股好痛了，我很想放弃，可是你看到别人没有放弃的时候，你就觉得说他如果可以他都没有放弃，那我可能应该也还可以再支撑一下吧。那殊不知其实 maybe at the same time 他们也在想同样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多的时候为什么一群人一起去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你的坚持造就了别人的坚持 and vice versa。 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件很美的事情，然后 collectively 集体大家一起去完成了这件事，然后一起到了饭店的时候哇大家把这个脚踏车牵进饭店的大厅，然后你就发现每一个人每一个人，然后尤其是每次我们到一个休息点，然后骑在最后的那个人，虽然他每次就是骑在最后，但是他每次就是没有放弃，然后每次他骑到的时候全部的人帮他对帮他 cheer 哇，然后那一种 moment 你会觉得 as a group 我们一起不是只是完成了一个人的梦想，而是一群人的梦想，然后我们一起是这件事情的一部分，我觉得那个东西是很有力量的，而且是一个 until you try 我很难去描述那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感觉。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一件让我觉得说 wow this is like 很 incredible、欸、今天就算是 as a leader 你今天是一个不管是 CEO 你就是一个董事长一个老板， 我渐渐可以理解说后来我就发现、欸、很多的企业甚至学校他会用环岛的这件事情去做 team building， 会去用这样的一个事情去可能让他们不管是高阶的主管或者让同学们之间有更好的一个向心力。 我后来我就很能理解为什么是这样，
那另外像比如说我觉得在环岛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一个团队里面真的是会有各式各样不同角色的人，就是像 you know like in every group、嗯、有一些人呢他就是可能团队里面的灵魂人物，穿的都是最帅，然后骑的超快，然后总是很受欢迎，很会讲话，很受到大家的瞩目。但同一个时间可能也有一些人，他不管是因为哎，他体力比较没有那么好，他比较骑得比较慢，或者是说他就是属于比较安静的一类。但因为环岛的过程是要九天，大家其实是朝夕相处，我觉得很多时候啊，在一刚开始你觉得哇这个人好棒哦，或者是 你会觉得说对某一些人会特别有好感或崇拜，某一些人你可能一刚开始没有认识到或没有注意到，但是到了第三第四天，到了第五第六天，甚至到后面的时候，我自己开始慢慢发现诶，有几个团体里面比较没有声音的人，每一次当有人需要帮忙，当有人发生了什么事情，他们就会是第一个去帮忙的人。他们是那些有注意到哇这个人他水壶没水了，那个人在后面跌倒了，当有一些人他就是不管我就是要拼速度我要骑最前面，可是会有人他是愿意停下来等这些人去照顾他们，然后去确保有人我们的 support team 是已经帮忙照顾到。那 我觉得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会最少让我更加的去 appreciate 就是团队里面不同的人的样貌。嗯，所以我觉得那也是让我很感动的。然后因为里面有一些是我本来就认识的人嘛，我觉得真的是经过了这一个经验之后，让我觉得我更加认识了里面的其中一些人。比如说里面其中有一个他就是属于那种比较安静的角色，我以前都不觉得说我有很认识他，但是他就是属于每一次发生了什么状况他总是第一个去帮忙的，他总是第一个举手愿意留下来的。然后我之后就觉得说哇哦， 我觉得他一定是一个很棒的 leader， 即使他不是那个最 loud 最受人瞩目、嗯、但是在这样的过程当中就让我 很 appreciate。 对，然后我有太多，我真的有太多太多关于，那我想问一下、嗯、就是你从就是描述你 you know, past life 的经验到现在，然后你自己也是 you know, 老板，就是在你之前在金融业当一个 employee 的这种环境里面、嗯、跟你去当个摄影师，然后去这些 you know, 现况的状况的那种环境里面、嗯、跟你自己开始 your own business 的这个环境里面，你会觉得说你去骑那个九天 很 quickly like 当下看到的这些 dynamics was a bigger learning lesson for you than in all those other scenarios in terms of teamwork and sportsmanship and 等等的吗？我觉得是不同种的 learning、嗯、因为很多的时候这些不管是 team community 对人生的一些 epiphany， 很多的时候是书上有写，或者说我们的阿公阿嬷有跟你讲过那种人生的智慧的什么干嘛的，所以你这个骑车是让你就是很 deep 很 deep 的体验到，它是一种 embodiment、嗯嗯、就是因为很多的时候就是你就是要屁股有痛过脚有酸过你就是要实际上自己经历过那没有化妆对，然后而且我们去骑的时候还经过台风，所以就是在那样子的那种就是真的很像是在拍对灾难片的情况之下我们怎么样坚持，然后怎么样就是 together 我们完成了这件事情。那很多的时候我觉得是你亲身经历的这些东西之后，你更能够去把这些可能原本是理论的或是原本是一些感觉是老生常谈的东西真的把它融入到 yeah exactly 就是把它内化成为我们的 system我们的 DNA 的一部分。那你的 staff 有觉得说、哦、Elisa 这一次环岛回来变咯？我觉得有，我觉得第一我必须说，因为我是属于我觉得我还蛮是工作狂的人，真的真的真的，因为呢，骑脚踏车了，那个 meeting 要往后一点。这因为我以前就 especially as an entrepreneur， 我觉得很多的 entrepreneur 在可能最少在某一些阶段都是那种
就 constantly 我们就一直在工作。Yeah, 那我以前都是、always. 对，我以前是那种周末，然后什么周末就还在工作啊。那可是因为为了要 train every hour of the day is 工作，就是工作，你知道吗？就是你无时不刻你就是一直在想工作。然后可是第一，因为去环岛前为了要训练嘛，那你要训练100公里，你不太可能两三个小时就骑，尤其是刚开始你还没那么厉害的时候，你一定是要可能几乎是一天的时间你要 plan out， 因为你还要有路线啊等等之类。所以第一那个时候我就发现说，哇， I had to force myself， 最少周末有一天我不能在我电脑前，因为我就是要去训练。然后这个东西其实它因为我被强迫离开我的电脑，然后我开始就觉得说，哇，这工作以外的世界的乐趣跟重要性，然后我就会开始去可以比较设身处地的去站在我的 team member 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就更可以去 appreciate。Okay, okay. 那我那时候觉得说，嗯 ，Yeah, I think it's pretty important to have some time off. Life, like doing that. Yes, yes, exactly. 我认真， balance. 认真，我觉得骑脚踏车是改变我这件事情上面的 mindset， 跟实际上 practically 让我开始比较有 work life balance 的一个很重要的起点。对，我可以问一下，你会觉得说骑脚踏车之前 ，you're I'm not saying this in a negative way, but just kind of like tunnel vision. 对，就是 your world was always about just work. 就是 you couldn't see anything else. You had, you know, very strict boundaries that was like nothing could come in the way of your goal or what you're trying to accomplish. And that revolved all aspects of 你的人生，就是说 ，right， 就是说你，比如 maybe 你的dating 私人的人生，你跟你 family 的状况，跟你 maybe 你的 social friends， 对 ，I don't know if 你现在的 social friends 跟你的 work friends 是混在一起 ，you know，but 就是 it's just very very tunneled vision， whereas 你骑完车之后 ，it's like 哎那个有一点打开了 ，yeah yeah， 我觉得因为之前是非常非常的 goal oriented， 然后很没有这种。我可以分享一段对对对、就是、其实我觉得我之前遇到你的状况、就是我觉得其实 you're a little intimidating 因为我会觉得说oh she's so like just so business 就是 the way you present yourself and when you're talking to people it was always very 就是 like business oriented, just like if you have nothing to offer me, I don't want to talk to you. I'm not sure that's true. That's it. Well, I mean, of course, not that extreme, but just a nigga extension. Just like, you know, because you're running a business, so you need it to be quick. You need it, you know, can we work together? Can we do something here? So if it's just something like you're not really sure, it's like, well, I don't have time because you're only 24 hours in a day, which is very understandable too. Because it would be, just a上次遇到你，然后邀你了，今天来，我觉得哦，这有好像有一点点的那种180度的，like it's like softened out a little bit more, okay, right? Okay, yeah. Okay. 我觉得 definitely 它跟这个骑脚踏车有，我觉得骑脚踏车它有让我就是真的是在这方面，我觉得 then it pushed me， 就是最少它一刚开始 ，even though。In the beginning, I was totally forced, right? Like to be away from my desk, 然后 to start this. 可是因为我就发现说，哇，原来在另外一边有这些更重要的事情，有这么棒的风景，有这么棒的人跟 conversations， 跟所有的其他这些东西。所以 it offer a very different perspectives. 那我觉得也是因为经历了那个东西之后，我就发现说，哎 ，yeah, there are different approaches, different ways of looking at my work as well.对，所以后来我觉得他的确从以前是那种 24/7， 你就觉得说 ，Oh my God， 就是我 24/7 可能还不够 ，If I could， I'll probably give more。对，然后到后来你就发现说，哎 ，You know like there's probably that's probably not the only way。那你可能其实是有其他的一些东西 ，either you know like different wisdom， different kind of like approach， 大家看得到，所以你因为我觉得你帮我们这个 episode 的 title 取得很好 pedal to lead 、我觉得你的 takeaway from 取这个 title 你会想要怎么 reflect 或是分享，因为我们 you know, obviously 时间没有那么多，可以一直聊这个东西，就像你讲的太多东西可以聊了。 But what are some of the key things that
from this embodiment of cycling and how now it's very much a part of your lifestyle. Yeah. 你怎么把它带进去你的工作你的公司跟 you know, and just life in general with the people you meet and how has that really changed like your perspective on yourself and also like Anchor Taiwan 你现在未来想要走的路 Yeah, 这个 again 好多好多的 layers 跟事情我可以分享那我觉得第一个 我自己很相信就是 the best leaders 他的内心必须是要有很深沉的一个平静就是 deep down 就不管是表面上的生活或者是在 business 上面可能是很 intense 或者是很忙碌的但是我自己是真的非常非常相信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qualities 对于真正最棒的 leaders 来说就是内心是必须要有那个 calmness 跟 stillness 那我觉得对我来讲虽然脚踏车很多的时候它可能是有它一定的速度感或者是爬山的时候可能我们不断的也是在 challenge ourselves 那我觉得第一个For a leader, 我觉得是很多这种 internally 的一个，不管是 inner peace, 还是自己对自己的一个，某一种跟自己的比赛，跟自己的一个对话。Exactly. 那尤其是因为台湾有很多的山嘛，那我很喜欢骑脚踏车进到山林里面，因为 a lot of time when you are like super stressed out, 然后有好多好多的障碍、困难、挑战等等之类，但是 when you paddle into the mountains， 当你到大自然里面，我觉得很多的时候，你就真的会发现自己是非常非常渺小的。And also in front of all of these mountains and cloud and sunrise and sunset and mist and so on and so forth， 每一个人是平等的。今天不管你是什么大老板，或是你是一个学生，今天不管你是骑一台几十万的车，还是你骑一个 U bike。It doesn't matter. 每个人在那边就是 we are equal, we are the same. 而且我们其实都是非常非常渺小的。那我每一次都常常觉得在那样的过程当中其实带给我非常多的平静、而且带给我很多的一个 recharge 的一个 energy, 让我可以去面对更多更多其他的一个挑战。很多的时候我觉得尤其是近几年我开始骑车了以后一些我最棒的 ideas 其实都是我在自己骑车的时候 会跑出来的可能就像那个洗澡唱歌的时候会有 ideas 一样对对我来讲可能是你说那 洗澡唱歌不是有一些人就是冥想了半个小时一个小时然后就有新的 ideas 对因为我觉得骑车对我来说是一种移动中的冥想、啊、It's kind of like a moving meditation 对那所以 我第一个我觉得它是一个可以让一个领导者的心力还有就是意志各方面得到很好的一个不管是疏解还是训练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那同一个时间呢我觉得在骑车的过程当中很多的时候一些小小的片段真的是会带给我很多的一些灵感我可以随便举几个例子真的很多我都差一点想要有一个什么 hashtag 就是那些骑车教我的事 literally 因为每次我骑完就发现 oh my god 哇我今天有一个因为跟骑车有关的灵感那 我随便举几个例子比如说我记得我刚开始骑车的时候有一次呢我骑车经过大概是在北投附近的一片算是有点像稻田那样子一个地方然后那个时候刚好是那种大概夕阳要下来超级超级美然后 I was like so amazed 我想说天哪这就是在台北市然后居然可以有一个离市区那么近然后那个时候的光影各方面然后那个稻田里面的水的倒影各方面真的太美太美太美了 I was so blown away然后我就一直到处就跟别人讲说 Oh my god, you have no idea 我今天骑车去到一个这么美这么美的地方好然后过了大概几个礼拜之后因为我心里就一直心心念念想着这个地方过了几个礼拜之后我想我要再回去那个地方真的太棒了我上次那个地方那么美然后我觉得我照片没有拍够我要再回去一次结果后来我又骑着那时候我还是骑着 U-bike 我就骑又到了那个地方然后那一次呢我是比较大概可能十一二点吧就不同的 time during the day 到了这个地方我就发现说怎么好像这次经过没什么 magical 的感觉然后
就好像就那样这样子。那然后就带着一点失望，然后我就继续骑走了。可是我就想说，哎，怎么就没有上次那个第一次那么漂亮的感觉了呢？这样子。然后，但是这件事情后来我就在思考一件事，你知道，很多的时候，我们在不管是工作上还是人生当中，甚至在路上，可能遇到一个人，那个当下我们可能觉得哇，这个人好棒，或这个人好漂亮，这个人很 attractive， 这个人好 inspirational， 这个人好怎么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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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在不同的时候，你在遇到他的时候，可能是完全 the opposite。可是那个人的本质其实并没有改变，你只是在不同的时间点遇到了这个人。所以就像我那天骑脚车一样，那一片田地 it didn't change, you know, I just passed through during different times。 我只是可能在不同的光影的条件之下，在不同收割或是没有收割的季节到了那个地方。那我觉得这件事情让我后来有蛮多的一个就是反思。有时候比如说不管是工作上什么，遇到一个人，他可能那一天他就是心情特别不好，然后或者是他可能那天态度不特别不好，以前我可能会比较就直接觉得 Oh my god, 这是 such a, 就是这个烂人之类之类的。可是我觉得我后来我就会开始去想，哎，可能是我那天遇到他的时候他的状况是不好的，但是 the same person 或许我在不同的时间点遇到他是会有完全不一样的一个 scenario。 所以我觉得它带给我更多的一个可能是某种 compassion 吧，就你会去觉得说，哎，我不用那么快的就去觉得这个人就是不好或不好。很多的时候那个人的本质可能只是我只是看到了其中的一个面向。 Maybe when I come back the next time, if we have a chance to come across each other again, 它可能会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比如说可能是其中的一个，我就会有更多这方面的对自己的一个提醒。嗯，对，好 impactful 哦。对，我有超多这种的。我现在听你讲，其实你的这个骑脚踏车的这个chapter， 对，非常非常的 impactful for you personally， 对 ，and how you approach yourself and how you approach the world around you。我就会把它 relate 到可能。我的生活、生命、创业，甚至投资上面的一些事情，很有趣。对 对, 对，很多很多，我超多这一种的，就是没骑车骑骑，Oh my God， 哇！我今天又学了一课。嗯、对，我在讲另外一个很快的例子。一刚开始的时候，我开始骑脚踏车的时候，我就是也 convince， 就也说服了我妹妹跟我一起去骑。然后呢，我们一刚开始两个人都骑 U bike， 然后我就记得有一阵子呢，我就觉得，哎，我们两个明明就是骑一模一样的车。然后somehow我就一直追不上他，我就觉得说我们明明就骑一模一样的车，然后我就在观察，我想说，哎，他有踩得比我快吗？嗯，也没有啊，我明明跟他那个踩速是差不多的，可是为什么我就是追不上他，他就永远在我前面。然后我一刚开始就是很 frustrated， 我就觉得说 like what the hell， 这是车是不是车子有问题？然后可是我就想，我就故意跟他换车，我就说，哎，那你骑我这一台，我骑你这一台，反正都 U bike 嘛。可是我就还是追不上他，然后 I was like what's going on？然后可是后来呢 again 我就是在一直就是一边骑一边追不上，一边心中 murmur， 然后一边就觉得说 what the hell 的这个情况之下，突然我就顿悟了。因为虽然我们的车子是完全一样的，我们踩踏的速度也是完全一样的，但是呢他大概比我少了可能没有五公没有十公斤，也有五公斤吧。然后我突然就你知道重力加速度还是比较不一样，然后尤其是在踩脚踏车的事情这件事情上面，所以很多的时候这个 again 就让我 reflect。 很多的时候我们在人生当中可能觉得说，哎，我们明明都一样努力，一样用功，一样 whatever， why 为什么，对，然后为什么，哎，然后我们比如说我们用的电脑也都一样，或我们用的 whatever 都一样，我们去一样的学校或什么干嘛，可是很多的时候就是还是会有一些 aspect 你就是先天跟人家不一样。那 你就是必须要去 accept 跟 realize 这个东西，然后你在其他你更可以发挥的地方去发挥，或是你就必须要去更加的努力。因为我就是比他胖五到十公斤，我尤其在上坡的时候就一定会比较吃力，一定就是比较慢，这个就是就算我们出一样的力，人家就是会赢你。那在人生当中 it is what it is， 你就是必须要去，那 你如果一天只是一直抱怨说明明我一样努力，为什么我就是比他慢？就是
This is life. I love this for you. I love this conversation. It's so good. 啊，我好多好多这种，每次骑小时骑骑啊，哇，今天又有一个怎么样灵光灯，又有一个 epiphany。那考验一下你那个，就是你这样骑了大概三年了，还没三年，其实两年多。其实还没有，其实我要更正一下。我环岛，我后来想想应该是2021年。哦、oh, ，OK，、嗯、好对 ，fine， 对两年。Yeah. 嗯，so 对于你在骑车跟 ，you know all these things you're realizing and reflecting on， 你对于 Anchor Taiwan 未来有什么一些？像你刚刚讲的 ，there's still a lot to do， but、嗯、what's one of your hopes、嗯、that it can become、嗯、or is becoming 对我觉得第一个当然就是说 I hope through pedaling, through cycling 我会成为一个更棒的 ecosystem builder 跟更棒的 connector 还有 leader 这当然是第一个就是说身为 Anchor 的 CEO 我希望我个人可以做到的那实际上呢我自己真的觉得脚踏车它是一个链接人还有让大家可以更加的认识台湾非常好的一个媒介所以怎么样透过这件事情可以去有更多的 community building 然后而且更加的带领这些人去认识台湾的山林认识台湾的美这个是已经有一些计划就是 in the making 那另外一个呢因为 Anchor 很多的我们在做的非常多的事情仍旧跟创新创业 entrepreneurship 企业跟新创之间的合作还有未来的创新有关这一块也是台湾的自行车产业里面我觉得有相当多机会的那今年六月我去了 Eurobike 在德国 Frankfurt 全世界最大的一个自行车展我在那边看到了很多这方面的可能性所以未来不管是在国际的链接还是在自行车产业的创新的一个元素上面 Anchor 也会有越来越多这方面的一个琢磨、嗯、所以我觉得在这方面来讲我是非常感恩也非常兴奋的因为 我一直觉得说我 prefer 的人生是我可以更加的 authentic 就是 as in 我工作的时候跟我个人的时候可以是我不用是必须要戴着面具 like what I explained earlier 对没错所以我希望我是可以就是你知道 as a whole 你知道吗对然后所以后来我就发现说诶这个当中是有机会可以结合的我就觉得 yeah 然后 我当然我也希望透过这件事情可以让我不断的去 reflect、嗯、然后让我成为一个更棒的不只是 leader 也是一个更棒的人、嗯、just like a human being、嗯、对、嗯、所以对啊那明年台北 Cycle Show Anchor Taiwan 也会有一些相关的合作不管是从国际上面邀请在创新领域在策略投资领域跟自行车产业未来运输相关的讲者还有相关的新创团队各方面的这方面的人才到台湾来去做相关产业的一些交流我相信未来会有非常非常多这方面我们会有的好玩的事情、嗯、OK 期待 follow 对那、因为我们时间有限所以我们要 kind of wrap up 那我通常会问我的来宾就是These are my three questions I usually ask. 对。看你要怎么回答。第一个就是 what keeps you grounded? Now, obviously, we know it's cycling. But maybe it's 看书 or whatever, so that's one question. The other question is, 我觉得 the answer is cycling as well. 我第二个 question 通常会问对方就是说、oh, OK, 你经过这些起起伏伏的事情你有看过什么书或是你听什么 podcast 或是你做什么事情常常会帮助你就是 you know like、just that has really helped you along the way、mm. right and、mm. 有一些人可能会 list some books that they've read、mm. 就是 you would also recommend it to other peopleBut maybe for it's just cycling again. 那第三个 last one 就是说 what two cent would you give to the listeners who you know relate to your story or who are inspired by your story that you would say or 如果不是 用 two cent 的方式，我有的时候会问就是说 what would you tell your younger self what you know now.Right, 就是 like, yeah. 哇，好多问题，哎，我已经忘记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是 What keeps you grounded? 你第一、oh, oh, oh, 第一个、第二可以说是 cycling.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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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我觉得 cycling definitely 就是
我其实真的，我现在只要 每次有什么重大的 event 或重大的一个，我一定会 try to、at least have a short ride， 即使不用很远，可是比如说我就爬一趟猫空，我就会觉得说 OK， at least through that， 我可以把我的脑袋就是让它有一个空间可以变得更清澈。 I really feel like every time 我在骑车的时候就会有更多的 clarity， 所以每次只要我去骑了玩一趟，我总是就觉得说、哦、很 fulfill， 然后 很开心。所以这个的确是我觉得现在对我来讲很重要的一个 keep myself grounded 的一个方式、嗯嗯、对。然后第二个是书或是 podcast 或是 mentor 或是就骑脚踏车但我觉得骑脚踏车 around this、still applies。 可是我会觉得说 instead of I guess list out books or movies and so on and so forth, which I think tend to always evolve. 我会觉得说 it always helps me to either talk to different with different,、talk to people with different backgrounds or go to events or exhibitions that will offer different perspectives.、Mm-hmm. 就是试图把你自己从你原本的那个不管是领域或你熟悉的东西抽离出来，因为很多的时候你会有一些 refresh 的一些想法或看法。比如说 你原本是一个物理学家好了，你可能身边都是很多不管是 semiconductor 物理量子电脑等等等之类的， maybe go for a concert， maybe go to visit a gallery。 我觉得很多的时候这种跨领域的一个刺激会带给很多，这真的是 epiphany。 就是因为 there's a saying， 就是呢其实最好的 idea 不是你在桌子前面拼命拼命想想出来的，很多的时候最好的 idea 跟 invention they come to you。 那你要怎么样是可以让自己更接近那样子的一个状态， or be open to it。 Yes, yes, exactly. So you have to allow that possibility. Either this is like getting yourself away from your desk， 或者是跟不同的人有交流有刺激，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我来说一直都非常非常重要。那这也是 Anchor 当然我们自己非常相信的一个价值，为什么我们一直都很相信 technology, venture 跟 culture 这三件事情彼此是有非常多的 interaction 跟彼此的交互的一个作用。 And the last question 可能不见得是 younger self， 可是我觉得如果是听到这一个 episode， 不管你现在是不是骑车的人，我觉得或许对于那些还没有开始骑车的人，有一些时候呢，或许有一些人会觉得说，哇， this seems a little bit intimidating， 尤其是因为台湾一些骑车的社群可能就是哇，你就是一定得非要穿怎么样的衣服，然后你要花多少钱买什么样的车，哇，你怎么才开始骑车。 No， 我真的是很真心的非常非常的相信任何一个人其实都可以开始。像我是从骑 U-bike 开始的、我觉得很多的时候 You should find your tribe, your way。 那有些人他其实骑 U-bike 河滨就可以有非常非常开心的一个运动到，然后或者是看到这样的风景。有些人他可能开始发现说他可能可以有其他的一些不同的 community， 不同可能的一些训练或追求。我觉得每一个人都可以找到他们在自行车上面最属于自己最舒服最适合的一个姿态、所以我很鼓励大家，不管你现在是曾经可能小时候也曾经骑过那种旁边有辅助轮的，然后可能已经很久很久没有骑车了，或者是说你现在可能开始身边有越来越多人骑，可是你还没有进入这个领域里面， I encourage you to try。 我觉得台湾我们非常非常的幸福，因为有很多的 U-bike， 然后我们在台湾算是要去可以找到脚踏车骑是相对简单的一件事情、there are a lot of benefits。 那不管是骑脚踏车，或者是或许对你们来说，或许有些人是跑步，或许有些人是爬山，或许有些人是干嘛，可是 either way 我觉得可以找到 find your tribe。 Yes, find your tribe、and also find your anchor quote unquote。 那我觉得这都会是对于我们自己对于社会对于世界非常好的事情。
所以我们要很感谢你那个朋友，就是邀你去环岛的那个朋友。 我每次看到他也都还是会跟他讲，或者是我每次跟别人介绍的时候Yeah, exactly 我都跟别人说 OK, it's because of this person、嗯、我就会都跟人家讲说真的很谢谢你那个时候推坑我去骑车，然后甚至我就还会往前溯源你知道吗，然后我就会想说哎，然后当初是又哪个另外一个朋友介绍我跟这个朋友认识，然后哪个，然后我是怎么样的机缘。 So 我觉得很多的时候就是一个 gratitude。对对对、嗯、就是 She changed your life。 对 Exactly 真的那、bonus question、嗯、你最喜欢骑的 route 是哪里？ Your favorite route in Taipei。 真的就是猫空吧。猫空 对 is your favorite。 对我有就是它是一个对我来讲已经有点像是后花园的地方、okay. 然后当然台湾有太多太多非常美的路径，然后即使只是在台北都有非常非常的多，很多的时候我觉得像猫空，嗯，我现在今年有机会可以累计大概100次，那可是每一次去我觉得我都还是会 discover something new， 新鲜感，就是每一次你就会发现说哇，你以为你对这个路线已经很熟了，可是每一次你就发现哎，这个角落上次没看到，哎哦，原来这边还有木瓜，原来那里有什么，然后每一次，所以我觉得我们在台湾真的是很幸福、嗯、那I will always discover new routes， 可是对我来讲我最常去的路线就是猫空。对 OK 对 Yes， 那你有没有什么要 add on before we say goodbye？Well， 我不确定要从哪个方向去加耶，但我觉得就骑车吧。好，That's the takeaway。现在出去 get your U bike， yeah， get your, exactly。That's what I'm gonna、bike. use to get to my next meeting points。Okay， 对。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time. No, thank you so much for having me. 然后我希望我们那个 sooner or later 我们还是可以组队去 Iron Man. 好，我就知道你要讲这一句。好 ，OK, we will make it happen. Yeah, thank you. 谢谢。今天的讨论已经来到尾声，感谢你收听本集的 Curito Connect。如果你喜欢本集内容，欢迎到 Curito.com 挖掘更多启发人性的故事。Stay inspired！ 再次感谢你收听 Curito Connects， 期待下次再会。